我说我，哎，我说你这个女人能不能温柔一点？跟着我干嘛？大半夜我怕你走夜路不安全，知道吗？我刚要找你有事，这个死变态，不止跟踪我，还偷藏我照片。我，谁偷藏你照片？你以为你是仙女啊？我眼睛有那么瞎吗？孙小爱，你这个私闯民宅，偷进我房间，小心我报警！我告诉你。 你报警啊！我正好跟警察说你这变态的行为，偷藏我照片，到底想干嘛？还我！那我照片到底要干嘛？不给！你出什么事啊？上车！这边照片还我！是吗？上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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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